哎，什么？这样也会啊？啊，不就都要请他们来这边报道？你不会改变的。这里，这个镜像和其他不一样，我们要被珠宝包围。我也没有满身是血，嘴被缝住。要打碎性子吗？移动看看吧。带，啊靠背，哦，讨厌呢。触摸呢？可以，触摸就直接来了。到了卧室，我都不知道镜子是结晶，不得不说是条险恶的结晶呢。你说过房间有秘密武器是吧？差点忘了。几年前用过的东西，期待能再次使用。大小，所以意思是说，如果我们刚刚是，应该说他们对内心深处对自己的看法啦。我觉得，虽然他们讲嘴巴是这样讲，不对，这是他们自己的罪。哦，这样会直接死。旁人给他们家的标签，那跟他看那个旁人是指谁咯？例如说，刚刚聂友旁边的那两个女子，那两个女孩，指责他贪婪。要确定一下能不能用，等我一会儿。无聊的话可以调查我东西。现在就让你看，就不是秘密武器多没意思。哎。对他来说，阿波罗跟那个谁，卢娜真的是非常重要的。去调查上面写的很有用的东西。1132天，靠，几年啊？三，哇，他待3年多了耶，没什么值得在意的事。代理，你被困在这多久？你在看我生存日记啊，很无聊，几乎每一页写都一样啊，还没回答我问题。因为没必要，你肯定已经知道答案了，不要让我说难过的话。那本日记里，我写了这栋建筑里发生所有值得在意的事。如果你想看的话，我上次写重要的事是在950天，对啊，应该是露娜跟阿波罗。6个月前，是阿波罗被困在这里的时候。他好像很紧张，有罪恶感一样。试着帮助他，引导他，这样他就能逃脱。但他不相信我，觉得他想偷我怀表。他觉得我想偷他怀表。他做了和我说的相反的事，然后死在我面前。为什么没人相信我？他已经是我看到死在这里第三个人。我知道这个人，他就是背叛了阿波罗的人。什么？这个人打晕了阿波罗，还偷了他怀表，所以阿波罗才被困在那栋建筑物里。哎。打击过都是基本本事啊！你是说都是因为这个人我才见不到阿波罗？那他死了活该。等等，这不是我本意，我们都是受害者，我不会怪你。有那么一瞬间我也是这么想的，相信我，所有人都这样想。每次我想起阿波罗就很心痛，他肯定讨厌我，肯定觉得我抛弃了他。阿波罗不讨厌你，你只是在安慰我。如果我不确定就不会这么说了。阿波罗没说过你的名字，但我记得他提过你几次。朋友，一个失踪一阵子的朋友，他是我唯一的朋友，真的是活该，送啊！遇到我人生大概一失光的人，他很看重你哦，阿波罗。你知道黑齿人什么吗？别提那个组织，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阿波罗说，那个组织的成员曾向他问起你，他们想知道你的下落，但他保护了你。我一直很害怕那个组织。就算回到真实世世，真实世界，还是说现实世界吧？真实世世界是怎样？我可能也不安全，认为别人也是对啊，他活该啊。卢娜和我会保护你的，这倒是。还有没有人能抓到像我这么有天赋的小偷？眼中悲伤啊。被发现，哈哈哈，那么明显吗？这我自己画的，我知道你不擅长艺术，我知道我画的没有露娜好，
这地方没有窗户，我很想念好看的风景，所以想画一幅来伪造，看上去就像小孩子的画。如果是我画的会更丑，所以变难过了。我不会再安慰你。他画的已经算不错了啦，画的话那是什么东西？骷髅人，能解释一下这是什么吗？露娜和阿波罗啊，你没认出他们是因为他们的样子变了是吗？露娜以前是短头发嘛，估计那些人更害怕。估计不会哦，搞不好他们就是因为这样才找上他哦。你知道呢？我没认出他们是因为画太烂了，没礼貌，这很烂。我希望逃出去之后再见到他们，我不想忘记他们的样子，所以就画了。没想到我最好的两个朋友都在这里，残忍的巧合。露娜和阿波罗相处如何？感觉阿波罗尊敬露娜比尊重我多了，一直让他们认识对方，在这种情况下真的太不幸了。哦，这有东西，应该是子弹吧？之前没有的，我发誓我有定期打扫，准备完成，保持耐心。子弹，他的秘密武器不会是左轮手枪吧？我忍不住去想露娜，我想知道他还好吗？确定他没事，这地方对他那样的来说还是太危险。什么意思？我已经习惯这种环境，但露娜是个文静又不擅长运动的女孩子。啊，不擅长运动？我们说的同一个人吗？他是我见过最灵活的人，他的运动能力很好，救了我好几次呢。真的吗？在我记忆里他不是这样子。比如说，孤儿院里有小孩会因为他不能说话而捉弄他，他总是躲在我身后，在我暴打他们的时候。我认识的露娜会自己暴打他们呢。我已经十年没见过他了，人会变的。不过很高兴他变勇敢，这样我就不用那么担心了。不是那么简单的猜到的，那就还好啊。如果真的被我猜到，我反而头会痛哎，手指会弹弓炸弹傻小。浴室不需要。怎么办？我真的觉得如果是现在的那个露娜真的会直接一拳灌爆他们，这是有可能的。四道锁没有插钥匙的地方，我知道了。尼尔，你看地上有陷阱。我知道，我已经很熟悉这些陷阱了。但这次我一样，我打算直面陷阱。什么？太傻了！别去，别担心，一切尽在我掌控之中。门上有四道锁，对吧？这有一把枪和四个目标。我能打到所有目标，门就会开。我们之前捡到的子弹，一定就是现在用的。哦。但只有三个，你不可能做到一枪都不能错，所以枪很难用，你会被困在这。我才是应该直面这个陷阱的人，我要帮你和露娜从这逃出去。如果我被困在这，你就拿走我的怀表和露娜一起逃出去啊！太疯狂了，是很疯狂啊，但也是唯一能打开门锁的方法。而且我对火车抱有了怨恨和愤怒，我必须要这么做。我可没打算被困在这，会继续前进，直到找到打破诅咒的方法。我要让午夜特快尝一下我们的愤怒，还在直播的啊？按自己就会射击，会跟 over。哦，快了啦，快了啦！我特别想想，我也是啊。miss， 哈哈哈哈哈哈！靠北，等下我想一下。他那个有时间差的问题，但不是，因为我一直想说，他那个射击啊，就是你子弹要让子弹飞一会儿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想说，那一个要让子弹飞，那代表我们要先提前先用，结果他妈的他是要刚好，然后他就会自动停下来了，怪，这一枪是为了赛琳，难以置信！哇，这就是我的复仇。
我已经知道真相了，关于火车和这些建筑物的一切真相。我们为什么会在这？什么地方？我已经知道答案了。我发誓，我会找到避免让更多人来到这里的方法，不用再忍受了。那把枪真的是败笔，可惜那把枪的造型不适合你了。知道真相了，是。虽然我还有一些事情想要确认，拜托告诉我。不行，我要向露娜问一些问题，得到她的答案之后才能完全确定。还不能告诉你，你应该告诉我你会用枪的。其实我是第一次用耶，我也很惊讶，我以为我瞄不准。你应该把枪拿走，虽然没子弹，但不知道什么时候用得上。嗯，说的对，走吧。哼，那没问你下次捣弄军火了。我之前也是啊，我们有时候去夜市玩嘛，然后我在那边玩，结果有那时候我刚好状况特别好，一次全中，我朋友傻眼，我说干，你是平常在射是不是？我如果你是说玩那个叫什么，那个一般射击的那种 OK 啦，死在这里的灵魂。灵魂与骷髅结合起来拥有时也可以袭击人类了。然后在正在攻击怀有怀表的，他们就安安静静的待着，甚至还会试着他们说话，他们不会回答我。放弃的不想伤害别人的灵魂吧。如果我们打破诅咒，他们或许会安息的。啊，你们都没有玩过那个吗？不知道这眼睛代表什么？这些眼睛是……这不重要，我不知道。重要的是他们人畜无害，可以抚摸他们了。别摸那种东西，就是一般那个你们也可以去夜市玩看看啊，还蛮好玩的。平常都在射，又来，这要怎么办？要想办法过去。我没子弹，也没其他武器了，要把他们全打倒吗？也想不出其他方法了。嘿嘿，我等的就是这一刻，我知道他们会在这等我们。那什么夜视镜，别告诉我你已经忘了我的秘密武器了。还真的忘了，特长之一是偷溜，对吧？胜利并不意味着打倒敌人，如果成功逃跑我就赢啦、啊。傻小，这是什么奇怪理论？我被困在这里是因为我从他们手上逃跑的时候扭伤了脚踝，所以没赶上火车。我就眼睁睁看着火车从我面前开走，心都碎了。但我不会犯上同样的错了。不幸的是，我只有一副眼睛。你好，我建议你闭上眼睛。为什么？开始喽！啊！你可以睁开眼睛了。虽然我觉得你什么也看不见。什么鬼？那眼睛是烟火是不是啊？烟雾弹还把他们染色了。我的眼睛可以让我看清烟雾，我们必须在烟雾消散前逃走，但我什么都看不见。跟随我指示，我们就能到达终点了。敌人也看不见我们，现在逃跑最佳时机。在时间节点输入正确的字母或符号。傻小，这家伙是个天才。啊靠！要按错。哎，不是，等一下，我现在是用摇杆呢。我现在是用摇杆呢，看。只用键盘啊，我的。这里很多敌人，小心点。看见出口，你做得到，尼尔。Stop！ 再来。到了，要开门喽。今天安全的，很有趣对吧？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警察抓不到你了。赛琳·安布罗斯才没有那么容易被抓到呢。我记得我第一次见到这些东西的时候很害怕，露娜不得不救我，可怜兮兮。你在说什么啊？你自尊心也太低了，有人帮你也没什么不对的啊。我一直被说没用和懦夫，在这一点上很难不这么想。你可能以前都变成这样了，我不知道你的过去，所以我也不清楚。真的很好玩欸，但重要的是我现在认识你也很厉害。真的吗？我不得不说你最大的弱点是天真而不是懦弱。我想知道我这种人能当侦探吗？你为什么不看看你口袋里露娜写给你的那张纸条呢？
哦，是啊，在上一栋建筑里，露娜写给我的。不要放弃你的梦想，只要你有心，什么都能做到。高兴我遇见你，我也是这么想。等等，你什么时候摸它摸一遍了？你怎么知道这张纸条的？我很好奇，所以我就偷啦。不要偷我东西，尊重一下我的隐私。我都说了，你最大的错误是你天真。虽然我不认为这是什么坏事，这样就更好玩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法对你生气呢。我刚说的赛琳意志很坚定吗？这边待了三年呢，三年呢，那谁有办法撑过啊？今天我待个几个月，我就会疯了吧？几天我就会疯了，不要几个月。会爬树吗？如果爬到那棵大树生存到上面那里，可能会有用的东西。遍地眼珠子，偷到女的胖子，秘密就知道了。靠呀，哎，什么了？原本不是这样子啊？眼睛和树结合，不还能这样、欸？哎。就是这样，我们需要爬树，我想不到其他的路了，试试看吧。不行，他会攻击，他打我。你应该担心你自己，离树远一点。你的怀表是易碎品，再受一次那种冲击可能就坏了。在这里，怀表相当于你的心脏，如果停了你就晚了。但，哎呦，哎呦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别告诉我他们还能控制地面哦。你就危险了。我想不到不把怀表置身险地的逃脱方法，我的武器都不能在这种情况下派上用场，怎么办？露娜，干！暴力狂，干！傻小，你听傻小，大神 ，What the fuck？ 露娜，What the fuck？ 好厉害！露娜，很高兴你没事，谢谢你救了我们，很高兴见到你，太棒了！你没受伤吧？因为你说的对，这十年间你变了不少，都不知道你能做到这些。我刚刚整个脸已经缩小的感觉。你可以成为比我更好的小偷，我们可以组个队耶！别跟露娜说这种话啦，不要嫉妒，你努力一点能当个好小偷。我才不要！这给我的迷之钥匙，我可以试试看打开那扇锁住的门。谢谢你，露娜。我很高兴我们又在一起了，不过我有事情必须现在就告诉你，我们不能浪费时间了。你是说你之前的推理吗？对。露娜，我已经知道这个地方的真相了，但为了确认，我得先问你一个问题。露娜，你从孤儿院逃走之后，有没有做过什么不光彩的事？看你的表情，应该是对了。什么问题？午夜特快的真相？可是只会有这些人吗？七宗罪吗？不对啊，七宗罪没有那个懦弱啊。首先他们都犯了一样罪，这是确定的。然后失败就无法了，被午夜特快送来这两个城市，很多人做，很多人在火车消失，比如我们，为什么没有人报告失踪？应该会有人在火车上消失的留言。因为想到七宗，没有没有，我会想往七宗罪想，是因为刚好有一个是贪婪，可是这样的话不对，因为七宗罪没有偷窃跟那一个懦弱。对啊，没有人呢、欸。我们已经知道五月特快车被诅咒，但诅咒契机是什么？为什么只有一些人来到这里？